你们知道这是个什么车吗？他们村里说这个车叫四不像，就是啥也不像吧，应该是。这也是一个推土车。这可是老古董推土机了，这是当时他这个村拆迁可没拉走，一直在这里生锈了。你看这个车这轮子还有点像坦克呢，我总觉得是吧？它轮子像坦克的呢，那么哎呦，那个时候真是真材实料啊！买个这干啥？你看现在的推土车是这么高级的，以前的推土车。我第一次见这种推土车了。你看这里停了多少车啊？一个老的挖掘机，两个老的挖掘机，这里还有个洒水车，这里又一个推土机，这边也一个新的推土机。他们说这个是当时这个村拆迁的时候留下来的工程车。看这里边还是一条船呢，你看，救生器材的一个船，这真是一个船，陈宇轩。哎呦我天哪，都长上草了，怎么弄出来看看？你看那个房子也是扒的破破烂烂的。他要从遥墙机场降落，刚才他怎么还冒烟呢？是不是马力足啊？他要去降落去，应该是。长按视频下方的点赞给我强烈推荐，快来试试吧。